好，這場球賽後關於阿隆索的衰微問題，這也是一個巨大的謎題。特別是現場的視頻顯示，阿隆索在和瓜迪奧拉握手致意之後，就徑直走回更衣室，並沒有選擇走回球場去安慰自己的球員。而根據此前的報道，阿隆索已經失去了更衣室的控制權。隊內有部分球員希望阿隆索下課，而今天齊達內也現身伯納烏觀看了皇馬對曼城。今天的歐冠，老 K 昨晚猜得不錯啊。最重要的幾場，像本菲卡、穆里尼奧戰勝那不勒斯的孔蒂，還有皇家馬德里主場輸給曼城，都被老 K 言中了。所以朋友們，感謝大家的支持，點讚、分享和評論。這裡是老 K 足球新聞，大家先點讚再看，養成好習慣，謝謝。那麼皇馬打曼城，在這種情況下1-2小負，其實已經符合大多數人的預期。就不知道老佛爺和皇馬的管理層能不能接受。有些小道消息說阿隆索已經被解雇，就等着這場比賽之後再宣布。那麼咱們也不知道真假，就靜觀其變。主帥阿隆索在今天沒有姆巴佩的情況下，排出了4-4-2，鋒線上用的是維尼修斯和貢薩洛加西亞，而羅德里戈打右路。值得一提的是，今天羅德里戈在第28分鐘打破僵局，他還多次造血。特別巧，只差1分鐘，羅德里戈就要追平皇馬队史的前鋒進球荒紀錄。他上一次為皇馬取得進球還是上賽季的歐冠1/8決賽的首回合，主場2-1擊敗馬德里競技。自那以後，羅德里戈多達32場比賽沒能進球。那麼今天如果第29分鐘都還沒法進球的話，他就會打破拉法馬拉尼翁在1968到1974年效力皇馬期間遭遇過的1416分鐘的队史前鋒進球荒紀錄。不過也真是巧了，恰恰就在最後還差1分鐘的時候，羅德里戈終於成功破門。這也多虧了曼城，因為曼城是他在歐冠賽場上最喜歡的对手。可惜羅德里戈雖然願意拼命，對阿隆索不計前嫌，但僅7分鐘之後，格瓦迪奧爾的頭球被撲出，奧萊利補射扳平。上半場臨近結束第43分鐘，呂迪格送了點球，哈蘭德點射幫助曼城反超。而下半場貝林厄姆錯失良機，門將庫爾圖瓦卻連續的神撲。最後皇馬的巴西小將恩德里克頭球攻門打中門楣，沒有辦法，1-2，皇馬還是吃下了敗仗。雖然輸了，但這一場的皇馬其實發揮相當不錯，兩個隊都踢得非常頂級。在背水一戰的情況下，皇馬全隊都拼了，尤其是隊長庫爾圖瓦，沒有這個門神，皇馬也許就是1-4。而瓜迪奧拉確實是越來越務實，在最後竟然擺上了5後衛。雖然最後曼城的比賽踢得不怎麼好看，但好歹拿下了3分。這一場的阿隆索必須表揚，雖然輸了，但皇馬踢得真好，依然是火星撞地球的一擊。每年歐冠能夠安排這兩個隊一場比賽，球迷是應該看的。今天在場上雙方有來有回，反擊打得也漂亮，控球控得也精彩，就是射門總是出問題，要不然就是一场进球大戰。雖然最終是瓜迪奧拉贏了比賽，但贏得也很艱難。阿隆索今天佔據了場面的優勢，說明關鍵的時候阿隆索還是有調教能力的。今天第70分鐘，瓜迪奧拉也許是為了英超，同時換下哈蘭德、福登和切爾基，這時候僅領先1個球，但沒辦法，英超那邊太激烈了，咱們呱呱心裡面還是不想把本賽季的聯賽冠軍就讓給阿爾特塔。而最後皇馬這邊也少了姆巴佩的一錘定音，要不然這場比賽瓜迪奧拉很難全身而退。這場球的節奏很快激烈，而且非常的流暢，就跟開了倍速一樣。尤其是下半場，雖然沒進球，但雙方的危險都挺多的。而呂迪格今天送了點球，但仍然得說他是幸運的，今天沒有領到第2張黃牌，就算是聖誕老人給呂迪格送禮物了。雖然結果不盡如人意，但皇馬這一場比賽的內容是近期的比賽裡老 K 看過最好的。相比於之前踢保級隊的皇馬，連機會都創造不了，而這一場皇馬機會真的很多。像羅德里戈、恩德里克平時沒機會上場，這一場上來也是以德報怨，認真踢球。相比之下的曼城中場控制力顯得不足。只是有一點，雖然今天貢薩洛加西亞是上場了，但其他人感覺不想給他傳球。而在今天這種情況下，曼城和瓜迪奧拉的表現也成熟。下半場有段時間就光看到庫爾图瓦在做精彩的撲救集錦了。而70分鐘下了主力以後，瓜迪奧拉搞5後衛防守，能夠拿下這場焦點之戰，實力也確實強。曼城也算是以最小的代價拿下了經濟實惠的3分。今天1-2輸球，比分其實不算大，而且從上半場皇馬的表現來看，阿隆索還是有東西的，高位逼搶做得很到位，給曼城也制造了很大的麻煩。這種高位逼搶找對抗，已經不知道多久沒有在強強對話中看皇馬用過了。整體今天皇馬確實要強多了，逼搶也積極，全場創造的機會也多，一共有16次射門的機會。
這場皇馬也終於踢出了久違的進攻套路，只是進球差點運氣。所以打曼城這種不龜縮的隊伍，皇馬的場面不會很難看。只是在西甲，對手們個個都知道皇馬的打法，面對皇馬的左路对維尼修斯進行協防，所以皇馬就自然難踢。而曼城無論跟誰打都是這種陣型，所以維尼修斯的空間也自然就更大。今天皇馬雖然是反擊中找大腳，但是確實很有效。如果稍微把握一下機會，這場皇馬至少應該可以拿1分。只是輸球啊，像今天呂迪格那個抱摔，過去在西甲同樣都是這樣的抱摔。去年歐冠也是一直抱着哈蘭德，以為這樣防守沒事兒。可惜哈蘭德也學乖了，你抱他，他學會了倒下，所以一抱一倒看 VR， 那麼點球就沒得跑。但今天58分鐘，阿隆索撤下贡薩洛加西亞，上了居萊爾。說真的，這個值得商榷。也許阿隆索是想讓貝林厄姆進禁區，換下中鋒，讓居萊爾打原來貝林厄姆的位置。不過效果很差，居爾的防守就是意思一下，真的沒啥用。站在中前衛的位置和楚阿梅尼站一塊，進攻的時候和自己的中後衛站一塊，防守的時候貝林厄姆都回來了，居萊爾在哪兒呢？還有85分鐘左右，巴爾韋德在後場拿球，結果居萊爾都快貼到巴爾韋德臉上了，這是真不知道怎麼跑位嗎？說真的，我個人覺得羅德里戈、恩德里克踢居萊爾的位置也許都比他更好。羅德里戈不用說，技術那麼好，恩德里克的潛力也很高，搶點能力很強。平時阿隆索不用的這幾個，今天都打得很好。居萊爾在前場沒有姆巴佩的情況下，感覺就不太會踢球，防守又沒有貢獻，看起來似乎在拼搶，實則等於沒有搶。防守全靠緣分，能夠斷下來就斷，斷不下來您就過去。所以這樣的安排，皇馬的中場失去了控制力。居萊爾本來就是大賽的軟腳蝦，踢弱隊虐菜有時候還行，但踢強隊啊就隱身。他的盤帶、速度、防守沒有一樣突出。想練居萊爾啊，真沒有必要放首發。防守防不住，擺脫不了，要速度沒速度，而且還那麼拖後。看他呀，總是不敢向前傳球，只敢在隊友空位的時候大範圍轉移。作為一個組織型的進攻球員，大範圍轉移居然需要貝林厄姆跑回來接球，然後再轉移。所以居萊爾的天殘腳，身體素質也不好，速度也不快，就不知道怎麼用他。防守的時候也被对方一晃而過，攻防兩邊呀都找不着人。今天曼城对面的薩維尼奧踢的都比居萊爾好，好歹還有搶斷和過人，能把曼城的陣線整體往對方的半場推。否則曼城一直讓人摁在半場打，說不定還真有可能被扳平。今天薩維尼奧的突破還可以，確實還是有些作用。羅德里戈現在的問題就是在皇馬競爭不過姆巴佩和維尼修斯，這也沒辦法。實話講，如果不讓羅德里戈打居萊爾的位置或者打右路，那麼他應該離隊發展。羅德里戈的技術還有他的年齡，不應該一直打替補，確實他是有水平的。你甚至會覺得，如果一個賽季他能踢38場主力，那麼羅德里戈能到什麼高度還真是不可限量。在場上他是今天最想贏的一個，而且每次打曼城他都是如此超神，所以也難怪對面的瓜迪奧拉那麼喜歡他，一直都想買他。就看他在前場穿針引線的水平，有他在前場問題不就解決了嗎？皇馬的配置如果再有一個真正的中鋒，左邊這一條邊有卡雷拉斯、貝林厄姆、小熊維尼修斯，右邊有姆巴佩、羅德里戈、巴爾韋德，這如果中間配個中鋒，那不是很舒服嗎？全場的威脅幾乎都有羅德里戈的參與，能突能傳，態度也沒有問題。所以主教練阿隆索不用他，一定是主教練自己的責任。拿掉居萊爾或者馬斯坦托諾，讓羅德里戈打主力。特別是有時候覺得羅德里戈在右邊的突破比左邊還犀利。那麼如果羅德里戈真要走，今天在曼城這裡露了頭，那東窗沒說的，曼城大佬直接掏錢秒了。可今天的維尼修斯啊，看起來很努力，其實呢場上的表現不怎麼樣，顯得不夠全面，好幾個關鍵的最後一傳都處理得不好。維尼修斯的射門和最後一傳確實有問題，射門每次都是又正又沒有力量，所以拿球就一直在下底。但是因為維尼的脾氣大嘛，上恩德里克的時候大家都以為是換維尼的，但這時候的阿隆索腹背受敵，是真的不敢惹維尼，所以恩德里克換下的是勞爾阿森西奧。總之維尼修斯把握機會的能力確實還得練，但他的拿球突破都挺好的，只是每到最後一射或者最後一傳的時候還需要再斟酌。維尼在場上只要不到射門和傳球的最後拿一下，確實也挺嚇人，可是只要一射门就感覺確實這一場是退步了。所以今天一個挑射一個側臥，射門靴沒有調整好。相比較之下，羅德里戈踢球依然合理，所以維尼修斯踢球啊有點看心情。但凡在禁區裡如果搞到點球，維尼修斯就能嗨起來，嗨起來之後的小熊維尼確實強。反之一旦不嗨，表現就平平。
這場確實被羅德里戈給比下去了，突破、傳球、射門都有瑕疵。可維尼修斯在前年 C 了一整年，拿了歐冠，只是從1年多前的金球獎頒獎到現在呀，偶爾有幾場亮眼的表現，但整體發揮還是下坡路。今天維尼又拿到了全場最高的4次射門，但預期進球只有 0.63， 錯失了2次絕佳機會，觸球數一共37，傳球22次，精準傳球13次，傳球成功率 59%， 卻有15次丟失球權。不過地面爭搶6次，成功4次，過人1次，成功1次。維尼在場上的威脅還是很大的，只是遇到今天的表現就顯得還是不夠穩定，特別是反擊中的維尼修斯仍然是最犀利的一把尖刀。那麼想一想，維尼修斯對皇馬的作用下降，還是從克羅斯退役開始。中場因為皇馬沒有了節拍器，沒有直塞和輸送球權以後，問題就全出來了。維尼下底嘛，就真下底，不到底線不回頭，內切後的傳球和打門處理也不如羅德里戈。還是那句話，踢得太簡單，太容易被對方預測到。維尼修斯現在的狀態確實不好，多少場沒有進球了，2個月就2個助攻，而且還全是在希臘球隊身上刷的。就希望維尼修斯在場上多跑跑，多回防，不發脾氣，好好琢磨琢磨業務。另外就是趕緊的把續約給簽字了，要不然真這樣下去啊，不知道多少球迷想趁着你還能賣點錢就趕緊想把你賣了。因為畢竟維尼修斯是現在每場球权丟失最多的人，但他的踢法、他的技術特點決定了維尼修斯始終還是皇馬在場上最有威脅、最能突破的一個爆點。今天卡雷拉斯是踢得相當好啊，有進攻、有防守、有拼勁，還不犯錯，幾乎每一次處理都是最正確的決斷。所有需要做的事情，今天卡雷拉斯都在完美的執行。有了他，西班牙队左路未来10年無憂。老 K 就感覺直接給庫庫雷利亞形成了很大的威脅，防守靠他，組織靠他，進攻也靠他。有前插，有擺脫，有傳球。卡雷拉斯今天的搶斷反擊確實帶來了進球，相當頂。就這樣的水平，曼聯居然能把他放走？看看現在曼聯的多爾蠱啊！曼聯球迷真是給氣笑了。卡雷拉斯又能踢，長得又帥，在場上許多動作做得相當自信，身體也好，就像是鋼筋混凝土做的一樣。今天巴尔韦德終於踢出來好的狀態了，右邊的2個右後衛都傷了，只能讓巴尔韋德去頂，而為了給皇馬補位，巴爾韋德的位置一直不固定，為皇馬犧牲了許多年，甚至是從拿第1個歐冠那年就開始，當時他還是一個小巴爾韋德。今天小隊長幾腳遠射都被擋出來，在場上他今天依然是兢兢業業、勤勤懇懇，不卑不亢的在场上拼，跑來跑去，又找回了過去 B2B 中場的感觉。這場是本賽季巴爾韋德終於踢得最好的一次。好，貝林厄姆今天他的跑動範圍覆蓋也是挺廣的，踢得沒有問題，只是皇馬中場工兵太多，沒有組織和出球的能力，只能通過自己的跑動前插找位置形成打擊。可惜今天貝林厄姆伸手要球拿球分邊，結果居萊爾就丟失球權，本質上還是太相信居萊爾。現在當皇馬的中場沒有組織者的時候，就能看出來貝林厄姆還是那個最好的 B2B 中場，就可惜今天一個挑球貝林厄姆挑高了，那個球如果進了，今天就是滿分。但除此之外，貝林很會利用身體的優勢，敢於頂上去做動作，甚至有些上搶和倒地的動作過於危險。積極上搶是好事，但太容易上頭。貝林厄姆要小心自己的身體，千萬不要受傷。今天的搶斷、帶球轉移、傳球都可以，攻防兩端高效流暢。只是在阿隆索換上了居萊爾之後，本來是想讓貝林厄姆往前頂，結果呢，貝林厄姆還得一直去幫居萊爾擦屁股。另外曼城這邊哈蘭德連續踢了好幾場，跑動也不太多，應該是體能出了問題。就現在歐洲這麼多比賽，哈蘭德還是需要休息休息，合理的分配體能，要不然可能也會像以前賽季一樣，又是一個虎頭蛇尾，前面哐哐亂殺，瘋狂進球，到了賽季的末段就熄火。而今天曼城的進攻主要靠多庫撐着，上半場還是創造了好幾個絕對的機會，而下半場感覺防守有些吃力。這聖誕節又要到了，聖誕賽程下球員的體能會受到極大的考驗。曼城的戰術现在永遠是有左路沒有右路，有右路沒有左路，總是有一條邊癱瘓。不過中間也有很多機會，只是對方的門將庫爾圖瓦太強了。而在瓜迪奧拉連換3人之後，曼城就確實沒有進攻了。今天這場比賽看得出來，瓜迪奧拉的目標就是保平爭勝。65分鐘以後，曼城就開始收着踢，這也太不把皇馬當回事了。這種整活，瓜迪奧拉到了淘汰賽是大忌。當然也有可能瓜迪奧拉是明顯留着力氣想踢聯賽，接下來英超能不能連勝，
所以就看呱呱的眼光和大局觀接下來能不能順利落地。而哈蘭德明顯是跑不動，多哭也累得跑不動了。這周末曼城還要客戰英超排名第4的水晶宮，那沒辦法，只好把主力提前換下，就看看周末對水晶宮的大戰吧。今天的皇馬踢得這麼好，也顯示出一個問題，西甲的生態確實差。西甲除了個別隊伍之外，其他全部都是擺大巴鐵桶陣，而不喜歡擺大巴喜歡對攻的球隊，比如巴塞羅那，那打皇馬皇馬就好對付，姆巴佩也能進不少球。但是遇到其他擺大巴的球隊，姆巴佩就沒有太多辦法。而如果打對攻，後防能夠讓出空間，姆巴佩至少場均能進1個球。這個賽季姆巴佩甚至場均還不止1個。如果腳感好一點，帽子戲法也不是沒可能。像上個賽季打曼城不就是嗎？所以皇馬阿隆索現在是沒有招數破大巴，但這幾個球員只要前場有空間，個人能力沒得說。今天也就是姆巴佩不在，上半场維尼修斯有幾個直接面對中後衛的球，換做姆巴佩8成是抹進去了。而還有一點，皇馬阿隆索的教練團隊的定位球教練到底是誰？4場硬戰，看看多少定位球，又送了多少點球。除開利物浦這場，另外3場都是領先的局，但莫名其妙的就丟球。所以皇馬的定位球、角球真的感覺威脅不大，基本全靠反擊。自己家的定位球沒有進球能力，然後防守嘛，定位球總是丟球。而且皇馬的定位球差也不是1天2天了。只有米利唐有威脅，而赫伊森身體一般般，那麼高的個子争頂也不行。客觀的說，今天是皇馬踢得非常好的一場比賽，有時候就是運氣不好。而且皇馬現在的攻擊線確實個頭偏矮，像今天維尼修斯和恩德里克的頭球，只要隨便給一個高中鋒，也許都進了，這就不是教練能夠解決的問題。而阿隆索的戰術安排本場已經很好了。好，這場球賽後關於阿隆索的衰微問題，這也是一個巨大的謎題。特別是現場的視頻顯示，阿隆索在和瓜迪奧拉握手致意之後，就徑直走回更衣室，並沒有選擇走回球場去安慰自己的球員。而根據此前的報道，阿隆索已經失去了更衣室的控制權，隊內有部分球員希望阿隆索下課。而今天齊達內也現身伯納烏觀看了皇馬對曼城。根據之前的報道，皇馬高層將皇馬對曼城這一場設為了阿隆索的生死戰。如果這場比賽的比賽內容沒能達到要求，阿隆索可能就此下課。而就皇馬新任主帥人選來說，齊達內是呼聲最高的教練，所以就不知道這場比賽輸了，但老 K 覺得比賽內容可以，但皇馬高層怎麼看就不好說了。而且這樣的報道出來已經足夠說明，阿隆索的帥位命懸一線，皇馬完全沒有在最關鍵的時候支持自己的主教練。而今天賽後，西班牙6台節目的主持人還對阿隆索又展開了批評，他說，球員們確實有許多過錯，但如果哈維·阿隆索像這樣參加新聞發布會，對球員們講話，那簡直是讓人昏昏欲睡，讓我感到無聊嘛。是的，這是我這麼多年來聽過最糟糕的新聞發布會。阿隆索表現得出色嗎？不，表現得並不出色，毫無實質性的內容，空洞無物。他說了什麼？沒說什麼。傳達了什麼？沒傳達什麼。贏了還是這個表情，輸了還是那個表情。生氣了還是那個表情，高興了也還是那個表情。好吧，這真是樹倒猢猻散，任何人都在落井下石啊。OK， 今天另一場歐冠，阿森納果然3-0輕鬆地戰勝了布魯日。上半場馬杜埃凱憑借個人能力的長途奔襲轟出了世界波，下半場馬杜埃凱的頭球再下一城，56分鐘馬丁內利也轟出了世界波。有意思的是，今天阿森納最後10分鐘的後防線，斯凱利、卡拉菲奥里、內尔高，還有上演首秀的薩拉蒙，15歲308天的道曼。而在英格蘭俱樂部歷史上，除了道曼和薩蒙之外，另一位球員也來自阿森納，他是當年以16岁329天的年紀上演歐冠首秀的威爾希尔。那麼這位薩曼在足球經理遊戏中能打中能打邊，他的潛力挺高的，玩遊戲的朋友記住了。今天阿森納的比賽毫無疑問屬於馬杜埃凱，馬杜埃凱的單打能力正是阿森納所需要的。本場比賽表現很好，阿爾特塔在賽後也說，馬杜埃凱和薩卡各有特點，他們的競爭能夠讓阿森納維持水平。而過去阿森納的名宿評論員基翁表示，馬杜埃凱在本場比賽中樹立了標杆，他也可以嘗試踢一下左路，因為薩卡肯定是右邊的主力。本賽季阿森納還沒怎麼看到馬杜埃凱和薩卡同時使用。好，對阿森納來說，最高興的是蘇比门蒂的狀態上佳，今天上演了2次助攻，關鍵傳球6次，攔截2次，均為本場最佳。
蘇比門迪果然是屬於大師級的中場，也屬於下窗阿森納的最佳引援。本賽季至今已經貢獻了2粒進球、3個助攻，而本場比賽蘇比門迪創造的6次機會，也是本賽季阿森納單個球員創造機會最多的一次。阿森納這場贏了之後，已經確保出線，確保前8，所以在歐冠已經開始輪換了，連內爾高已經開始打中後衛，熱蘇斯也來了。其實上一場拿下拜仁，阿森納已經鐵定出線，阿森納已經基本確保前2。今天阿森納的熱蘇斯也復出了，狀態還不錯，看得出隊友們都有意給他做球，想找射門的感覺。過去熱蘇斯也是為了世界杯非要帶傷踢，屬於被傷病耽擱了。在阿森納5年就剛開始經常見到，後面就一直在養傷。那麼本賽季歐冠6戰全勝，阿森納也成為第4支取得歐冠賽季開局6連勝的英格蘭球隊。所以在歐冠改制之後，第一階段的歐冠對英超球隊來說就練練兵，真正的聯賽才是最重要。好的，另一場比賽，巴黎在客場屢屢錯失良機，最後0-0和畢爾巴鄂競技戰平。今天上半場馬尤卢的近距離打門被西班牙國門烏奈西蒙神勇化解，下半場烏奈西蒙又多次奉獻精彩的扑救，最後巴爾克拉的绝佳機會又打中了橫梁。5個絕佳機會，今天大巴黎是1個沒進，各種進攻機會都是浪射，有空門的機會也不傳。像巴爾克拉那個球，換作是上半場或者領先，選擇自己打沒有問題，最後是本來可以制勝的機會，太毒了。巴爾克拉的射門技術確實長進很小，上賽季還懂得送助攻，而這賽季眼裡就只剩球門，關鍵就這樣進球也沒進幾個，關鍵的助攻更沒幾個。巴爾克拉打單刀丟的是真多。這場球屬於大巴黎傳了一整場，一到禁區就非要自己打，就是不願意傳給空門的隊友。而中後場脫節，面對對面的高壓，球也沒傳好。今天法比安想進球都想瘋了，基本上沒有回到後防去做幾次配合，逼得大巴黎的後衛們只剩下互相倒腳，因為前場沒有一個人回來要球，所以法比安在高強度的中場拼搶中容易消失，球都出不去了，還在前插。每次大巴黎順風的時候，法比安踢得不錯，但逆風局法比安的人都見不着。另外還有一句話，大巴黎有鄧貝萊和沒有鄧貝萊，簡直是2個隊。好，今天其他的比賽，尤文圖斯2-0戰勝帕福斯，多特蒙德2-2博得閃耀，勒沃庫森和紐卡斯爾打成2-2，比雷亞雷亚爾主場2-3不敵哥本哈根，卡拉巴赫2-4不敌阿賈克斯。另外還有一場焦點戰役，就是穆里尼奧的本菲卡果然2-0戰勝了那不勒斯。賽後，穆里尼奧春風滿面地出席了發布會，他也談到當年就是自己給了麥克托米奈生涯的首秀，今天麥克托米奈還給了穆里尼奧自己的球衣。穆帥說，麥克托米奈唯一欠我的就是我曾經為了派他上場，把博格巴放在了替補席上，我是那個讓他上演生涯首秀的人，在那之後他的成就都是他自己的功勞，曼聯把他送走是一個巨大的錯誤。過去穆里尼奧和麥克托米奈曾經在曼聯合作了3個賽季，當時初出茅廬的麥克托米奈在穆里尼奧的麾下出戰過31場正式比賽。那麼咱們再看看利物浦薩拉赫和斯洛特的紛爭，現在已經有消息，多家沙特阿拉伯的俱樂部都願意盡全力出重金，不惜一切代價都要簽下薩拉赫。預計下個月沙特阿拉伯的俱樂部們就會有正式的報價，而利物浦目前沒有計劃在周6為薩拉赫在安菲爾德球場舉辦告別儀式。利物浦的官方立場是，薩拉赫的合同仍然要到2027年才會到期。利物浦俱樂部不想讓任何沙特阿拉伯的俱樂部覺得薩拉赫再也回不了安菲爾德了。如果現在就讓薩拉赫在球场上跟球迷揮手告別，那麼在未来的轉會費談判當中，利物浦會非常不利。所以利物浦認為，如果薩拉赫非要離開，利物浦理應獲得一筆豐厚的轉會費。目前薩拉赫被利物浦俱樂部禁止參加對國米的歐冠比賽，薩拉赫現在還不知道周6的時候能否進入對陣布萊頓的比賽大名單，而周4利物浦隊會放假1天，到了周5這將是決定周6比賽陣容並且告知球員的關鍵1天。按照原計劃，薩拉赫將在周6比賽之後就隨埃及隊前往摩洛哥參加非洲杯了。現在看來，沙特的俱樂部們雖然在轉會市場上已經縮減了開支，但他們還是有資金簽下薩拉赫的，而且大家都對他非常興趣濃厚。薩拉赫畢竟是阿拉伯世界的頭號球星，所以大家很看重他場上的影響力和場下的影響力。現在沙特公共投資基金下面的4家俱樂部利雅得新月、利雅得勝利、基达聯合和基达國民都對薩拉赫很有興趣。
另外，還有沙特國有能源的巨頭沙特阿美有關聯的胡拜爾庫迪西亞這家俱樂部也想引進薩拉赫。作為穆斯林世界來說，薩拉赫是世界上最知名的穆斯林足球運動員，所以沙特聯賽內部正在爭奪他。可以肯定的是，不只是和沙特公共投資基金有關聯的俱樂部在參與其中，其他的俱樂部也很有興趣。所以現在看來，利物浦肯定會在薩拉赫的事情上堅持索要轉會費。未來薩拉赫有可能和現在利物浦的高層就打破目前的僵局達成協議，但這個決定在利物浦方面將由足球總監理查德·休斯和主教練斯洛特共同做出，並且也必須得到大股東芬威體育集團的批准。這就包括芬威體育集团的足球首席執行官邁克爾·愛德華茲，還有芬威體育集團的總裁麥克·戈登。據說，如果薩拉赫真能加盟沙特聯賽的話，他將躋身聯賽的最頂薪的球員行列。他的綜合工資、獎金以及其他收入，每個賽季的總收入有望超過 1.75 億英鎊，這可是一筆巨款，真正的巨款。要知道，2年半前，當時2023年的夏天，沙特的吉达聯合曾經向薩拉赫開出了 1.5 億英鎊的報價，這含了5000萬英鎊的附加條款，但當時報價遭到了芬威體育集團總裁麥克·戈登的斷然拒絕。不過目前多位沙特俱樂部的高層已經匿名地向記者透露，他們對於薩拉赫能否在明年1月成為真正的轉會市場目標，還是持較為謹慎的態度。除了沙特之外，也有2家美職聯的俱樂部對薩拉赫感興趣，其中有2025年新擴軍的球隊聖地亞哥，他的老板穆罕默德·曼苏爾是擁有埃及和英國的双重背景，他對薩拉赫肯定也會动心。另外就是芝加哥火焰隊，在4月份薩拉赫和利物浦完成續約前，當時芝加哥火焰就曾經正式的接觸過薩拉赫，而且這支球隊也有足夠的資金可以完成這筆交易。如果去美職聯，薩拉赫將打破今年夏天孫興敏2000萬英鎊轉會到洛杉磯 FC 所創下的轉會記錄。而事情的另一方面，薩拉赫被雪藏之後斯洛特獲得了連續4場的不敗。獨立報今天說，斯洛特2次關於薩拉赫的決定都做對了。第一個重大決定就是斯洛特先做出了將薩拉赫下放替補的決定，隨後又因為薩拉赫在對利茲聯的比賽後發表的激烈言論，斯洛特決定將他留在家中，這是第二個重大決定。從現在看，2方面斯洛特都被證明是正確的，尤其是歐冠比賽取代了薩拉赫出現在右翼的位置，並且接替了薩拉赫成為點球手的索波斯洛伊精彩的將點球罰進。所以目前對斯洛特而言是一場精彩的勝利，對利物浦而言那也是一個美妙的夜晚。薩拉赫錯過了這一切，錯過了鎖定一場著名勝利的機會。在米蘭，斯洛特證明了即使沒有薩拉赫也能取勝。要知道，此前的歐冠亞軍國際米蘭已經在自己的主場保持了18場的小組賽不敗，如今卻被陣容不整沒有薩拉赫的利物浦所擊敗。所以在歐洲這座最偉大的球場梅阿查球場的高層看台上，利物浦球迷齊聲高呼斯洛特的名字。斯洛特以勝利者和備受愛戴的形象脫穎而出，他自己也補充道：球迷們為我歌唱，這意義重大，特別是因為現在的薩拉赫事件，讓這一切都與斯洛特有關。還有就是球員們，每個球員都在全力以赴，展現出與薩拉赫不同的態度。球員們和主教練依然關係良好，這是一種集體的奉獻，說明利物浦的每一個球員都將團隊放在首位，沒有人被推出去背鍋。現在利物浦看來已經不像一支陷入危機的俱樂部了，而更像一支需要證明自己的球隊。利物浦這一場零封了意甲火力最強的国際米蘭，證明了自己是能夠防守的。本來國米可以利用利物浦的弱點，結果恰恰相反，斯洛特和利物浦得以帶着更強的信心離開梅阿查球场。此前12場比賽，利物浦輸掉了9場，如今卻已經連續4場不敗。所以再強調一下，斯洛特做出的2個重大決定，先是將薩拉赫下放替補，隨後又因為他的激烈言論把薩拉赫留在家中，這2方面看，斯洛特都被證明是正確的。而在薩拉赫連續4場沒有首發，利物浦取得了2勝2平。要知道，此前他們剛剛在薩拉赫首發的情況下遭遇3連敗，而那3場輸球的比賽，薩拉赫都打滿了全場。而本賽季薩拉赫一共有5場沒有首發，利物浦3勝2平，未嘗敗績。所以老 K 在2-3個星期以前在關於利物浦的節目中反覆說，擺在當時斯洛特面前的問題很簡單，如果要繼續用薩拉赫首發，就得接受自己下課的命運。這是個2選1的選項，將薩拉赫扔上替補席或者自己下課，他只能選擇其一。幸運的是，目前來看，斯洛特選擇了正確的答案。不過支持薩拉赫的粉絲們也不用傷心，因為職業體育向來都是如此殘酷。別忘了 C 羅最後離開曼聯的時候的情景，
好的，由於這幾天卡拉格在體育節目中公開的炮轟薩拉赫長達8分鐘，前面的節目老 K 也給大家介紹了這一點。老 K 是非常喜歡卡拉格這一段話，不過支持薩拉赫的人肯定要站隊嘛。現在薩拉赫的前埃及國家隊隊友艾哈邁德·埃爾穆哈馬迪已經為薩拉赫公開進行辯護。這位大哥說：“得了吧，卡拉格，你真是丟人現眼。薩拉赫憑借努力、謙遜和世界級的表現，徹底改寫了自己的人生軌跡。他在切爾西並非失敗，只是從未獲得機會。之後，薩拉赫轉戰意大利，重塑自我，隨後加盟利物浦，並躋身英超的傳奇，埃及歷史上最偉大的球員，也是這一代最穩定的前鋒之一。多年來，薩拉赫一直肩負着埃及足球的重任，還時隔多年2次帶領埃及闖入世界杯。薩拉赫早已贏得了一切。難怪 C 羅對你愛答不理，難怪梅西曾經點名批評你，難怪穆里尼奧評價你水平一般，甚至你連英超的前1000名後衛都排不上。關於這件事，有名的大嘴前意大利的國腳卡薩諾也在節目中批評了卡拉格。卡薩諾說：“卡拉格，在談論薩拉赫之前，你應該先漱漱口。卡拉格是個不稱職的人，每一次說話都在胡扯。他的職業生涯是在利物浦度過的，但他卻是埃弗頓的鐵桿球迷。我想提醒卡拉格，但錯在那些讓他說話的人。如果薩拉赫想要，薩拉赫去年就可以去沙特賺錢。薩拉赫為利物浦贏得了一切，而他的續約並不是白白得來的。他上個賽季的表現是驚人的。而現在在直播中，卡拉格也向薩拉赫致歉。在最新的天空體育的節目上，理查茲先表示，卡拉格應該為自己針對薩拉赫的一系列言論道個歉。卡拉格的原話說：“薩拉赫，我很抱歉讓你不開心了。作為利物浦球員，我很欣賞你，但你在場下得注意自己的言行。”好，老 K 個人倒是挺欣賞英國這種 gentleman 紳士風度，包括這個節目的理查茲，他性格很好，很會考慮他人的感受。理查茲過去也是孫繼海在曼城的隊友，當年孫繼海征戰曼城的時候，老 K 就很喜歡這個後衛。他在當時的曼城也是隊寵，性格非常好，是個真正的開心果，和誰都能聊得來。而我覺得卡拉格也是非常的成熟，批評也好，道歉也好，總是對事兒不對人。最近傑拉德也談到了自己關於這件事的看法，他說：“我尊重薩拉赫的感受，但薩拉赫說自己被當替罪羊的話是錯的。”傑拉德認為薩拉赫需要和主教練去好好談談。現在就在利物浦客場1-0戰勝國際米蘭之後，利物浦的隊長范戴克說：“我已經和薩拉赫談過了，但更多的是外界在不斷的放大這件事。”范戴克說：“其實並沒有那麼困難，那只是薩拉赫賽後表達的個人情緒。我們周日回到球隊的時候，我沒感覺隊內有什麼變化，大家都清楚發生了什麼，但更多是外界在不斷放大。我們只需要面對現實，周末還有另一場硬仗，之後會怎樣，我們只能走一步看一步，僅此而已。我不會詳細說我和薩拉赫具體談了什麼，那不屬於外界該知道的事情。我當然希望他繼續為利物浦貢獻力量。當然，我和薩拉赫一起這麼多年了。我在另一段採訪中曾經說過，薩拉赫是我在俱樂部取得成功的重要部分，他同樣是利物浦球隊成功的重要部分，而我也在他的成功中佔據一份。我們在利物浦這些年都是一起走過來的。現實情況是他周末就要離開，希望他能在非洲杯有出色的表現。至於之後會發生什麼，我現在真的沒有任何頭緒。我當然希望他回來之後保持狀態，幫助球隊把這個賽季打好，但最終的決定權不在我手裡，這是俱樂部和他之間的事兒。不管結果如何，我們是朋友，我們經歷過高峰低谷，到時候再看吧。好，另外英超的另一位名宿亨利在節目中也批評了薩拉赫，他認為這種事情不應該公開討論。我過去在巴塞羅那的時候就沒這麼幹。亨利說，沒有人談論薩拉赫在足壇取得的成就，我們都在討論他在當下這個節點做出的錯誤選擇。當你的球隊正處於困境的時候，絕對不能公開談論個人的處境，有問題要在更衣室裡解決。我以前也遇到過這種情況，當時我衝進更衣室砸了所有的東西，也去主教練的辦公室抱怨過相關問題，但這些都只發生在內部。我在巴薩的時候還是隨隊一同前往了客場，他們把我安排在了看台上。你們聽到我對外談論過這件事嗎？沒有。我們前一年剛贏得3冠王，但那段時間我狀態不佳。如果你表現不好，就等於給了別人取而代之的機會。我跟着球队出發，抵達球場後只能坐在看台上。我會為此小題大做嗎？會把事情都聚焦在自己身上嗎？賽後會去接受媒體採訪抱怨嗎？我在足壇確實取得過一些成就，但球隊永遠是第一位的。如果我有想法想表達，當然我也確實表達過。我直接跟主教練瓜迪奧拉說了我的感受，
但我絕不會公之於眾。你必須無時無刻不惜一切代價保護自己的球隊。我能夠理解薩拉赫想發聲音的心情，也能夠理解他的沮喪，但我無法理解他選擇的方式和時機，這在我看來毫無道理，顯然是錯誤的。說到球員與教練的關係，教練對球員唯一的期待就是拿出好表現。如果你表現不佳，你的位置就會岌岌可危。主力位置從來不是理所當然的，尤其是在利物浦這樣的俱樂部。這再次說明，這和薩拉赫過往的成就毫無關係。我重申，我很欣賞薩拉赫，也認可他在足壇的貢獻，但這是兩碼事。這件事上他的處理方式完全不對。說得太好了，說得太好了。老 K 之所以喜歡英格蘭，不只是喜歡他們的足球队，還有這個國家的文化。文化不只是英國人，也包括這些生活在英國的，像亨利啊這些各個國家的。我想說的是 ，gentlemen 保持绅士的風度，特別是在職業體育，我們很多時候會犯錯，會喪失理智，說一聲抱歉沒什麼大不了的。勇於承認自己的錯誤，要時刻記住，球隊比個人永遠要重要得多，因為這就是所謂的集體主義精神，不是嗎？所以亨利大帝的格局真的可以，站的角度也不同，話說得非常的中肯。這跟薩拉赫過往取得的成就沒有任何關係，一碼歸一碼。如果這點道理都拎不清，那也只能從自己身上去找問題。OK， 最近德轉關於英超的球員身價進行了更新，哈蘭德漲到了2億歐元，而薩卡降到了1.3億歐元。阿森納的賴斯、切爾西的帕爾默身價仍然為1.2億，排名第3。伊薩克的身價下跌了2000萬，現在也是1.2億。維爾茨的身價下跌了2000萬，現在是1.1億歐元。凱塞多的身價上升1000萬，現在也是1.1億。麥卡里斯特下跌1500萬，跌破了1億，來到了8500萬歐元。阿森納的中後衛薩里巴的身價上升1000萬，現在是9000萬。格拉芬貝赫持平9000萬，索波斯洛伊持平8500萬，埃基蒂克持平8500萬，恩佐上漲了500萬8500萬，福登持平8000萬，埃斯特旺上漲2000萬，現在是8000萬歐元。厄德高下跌500萬，只有7500萬。蘇比門迪上漲500萬，現在也是7500。加布里埃爾持平7500萬。羅德里下降1500萬，現在是7500万。紐卡斯爾的托納利7500萬歐持平。紐卡的吉馬良斯下跌500萬歐，現在是7500萬。曼聯的姆波莫上漲500萬，現在7500萬。澤凱賴什下跌500萬，現在7000萬。阿森納的廷貝爾上漲1000萬，現在7000萬。利物浦的加克波持平7000萬。曼城的格瓦迪奧爾下跌500萬，現在7000萬。阿斯頓維拉的摩根羅傑斯上漲500萬，現在7000萬。紐卡的沃爾特馬德上漲500萬，現在7000萬。還有曼聯的庫尼亞7000萬歐元持平。哈蘭德現在是實至名歸，而老 K 個人覺得福登啊應該再漲一漲，他的狀態現在太好了，在這個位置上，福登的狀態甚至是全球前3，甚至就是第1。最近過去阿森納的尼古拉佩佩在訪談中有一個很有意思的類比，他用七龍珠或者叫龍珠 Z 的角色來類比梅西和 C 羅。他表示梅西明顯高出一個檔次，就像孫悟空，而 C 羅的性格就像貝吉塔。這個比喻很有意思，也是用動畫人物的性格差異來說明兩人的區別。尼古拉佩佩說，從採訪裡能夠看出來 C 羅總是排在第2位，他接受了很多採訪。你知道為什麼嗎？你知道火影忍者和龍珠 Z 嗎？貝吉塔總是說個不停。你知道誰不說話嗎？孫悟空不說話。那麼誰在火影忍者裡說的多？是佐助。誰不說呢？是鳴人。C 羅就像貝吉塔，他因為前面有個比他更小的人而感到挫敗。哈哈，關於绝代雙驕的爭議永遠都不會停歇。這一個有趣的比喻，對梅西的支持者來說肯定好聽，對 C 羅的支持者來說也許很逆耳。不過足球始終只是娛樂，大家也不要太當真。那麼今天關於切爾西那個最抽象的球員，或者我們應該叫他運動員，穆德里克又來了一個抽象的新聞。他因為駕駛一輛價值14萬英鎊的寶馬車，但是車窗呢貼的膜過度深了，被交警攔下。可是此前他因為超速被吊銷了駕照，所以交警發現他是无证駕駛。穆德里克呀，現在因為服用被禁藥物而被停賽，所以過去的1年對他來說非常困難。他一開始面臨4年的禁賽，最終被禁賽1年，但是被判接受為期12個月的社區服務令，其中包括60個小時的無償勞動，還被法庭要求支付199英鎊。穆德里克的禁賽有可能在明年的1月份解除。現在塞維利亞和法甲的斯特拉斯堡對他都有意思。那麼斯特拉斯堡本身就是切爾西的衛星俱樂部，應該是最有可能得到他的。但是斯特拉斯堡無法通過租借的方式，
因為已經有3個球員使用了租借這種方式，不過可以通過直接的轉會或者球員交換，這筆交易就可以實現。現在切爾西的態度不明，切爾西可能願意永久的出售穆德里克，但是附帶回购的条款，所以目前這件事情還不明確。不過只是禁賽1年，還有的救。時間過得也真快，博格巴現在解禁，在摩納哥和南野拓實一起踢球，而著名的長跑運動員烏克蘭的穆德里克也馬上要复出了。但穆德里克被禁赛期間應該不會發正常的工資，最多也就是最低的保障工資。像參考博格巴在禁賽期每個月就只有2000歐元的最低保障工資。好的，歐冠如此精彩，您怎能不愛？感謝大家對老 K 足球新聞的支持，點讚、分享和評論。那麼朋友們，咱們明天再見。